这是记录酿酒用的配方，这是玫瑰，那是桂花。你很紧张吗？因为其实我根本就不会酿酒。酿酒的这10几道工序，我外甥每次提醒我，我都记不得，所以便用了这个法子。你先回去吧。喏。我想跟叶司守聊点私事。慕容成，他蠢是蠢了点儿，但他毕竟还年轻，修行的潜质和破境的速度都还可以。我本来以为我可以好好调教调教的，但我没想到，我还没有来得及调教，就被你一剑给砍了。慕容成，与你有何干系？你又何必揣着明白装糊涂？你明知道他即将入赘我方侯府，就这么给他杀了。你今日要是不给我一个交代，日后还有谁会给我方侯府上面子？我接你一剑，不就算是给你面子？不愧是我大衡唯一的女司手，豪爽。我开始有点喜欢你的性格了。还废什么话？来啊！天一生手，你的修行已到了第7境搬山境，有点意思。
真是够劲儿。接了我这一剑，苦头是要吃不少，不过暂时还是会保你平安的。你就是丁宁。大人，我们见过吗？果然是杨康难反之身。大人，您没事吧？出来吧。你不应该跟踪他。是他先到酒铺试探我的。试探到了什么？我按照你教我的方法隐藏了修为，他应该什么都没有觉察到。他方才也试探了我，今后应该不会怀疑到我们头上了。风鸣不知道有多少人想要我死，我必须在所有人面前显得强大。唯有强大，我才能好好的活下来。早就提醒过你，动了慕容城，方侯绝对不会轻易放过你的。你不是就想知道宋神书是否死于九子蚕吗？我可以告诉你，是。宋神书死于九子蚕，独孤豪死于魔石剑法，这些和那个人一定有关系。难道他真的有传人？这是金伤药。陈玄，水牢里的那个人到底是谁？千雪，这些花你一定喜欢。我没跟你说过我喜欢桂花。可能是最近在教你剑法的时候，在你身上闻到了桂花香。这是我第一次在你身上闻到花香，你喜欢吗？
我喜欢。又有人给你送花，会不会是离陵君为了追求你给你送的？你这么生气干什么？你不会还以为是师傅送的吧？你不是很恨师傅吗？与恨无关，因为只有他一个人知道，我平生最爱桂花。我的下一个妻子该来了。有人吗？打烊了，明日请早。我不是来喝酒的，找小姨啊，明日请早。我找你。找我？找我做什么呀？你是什么人？前不久，这条巷子来了个收租的黄山实业，向你收租子，你没有给。他说过几日再过来，却也没有过来。不是，你到底是2层楼的人还是锦林堂的人2层楼的，更确切地说，2层楼所有的事情都归我管。 2层楼的主人这么虚啊？在下正是王太虚，可能跟锦林堂争地盘争得有些辛苦，有点伤了身体。像黎灵君这样大的人物，你也敢得罪？我在风鸣待了这么久，却从没见过几个像你这样事无巨细、看得清楚、理得清楚的人。我缺一个这样的军师，或者说，缺一个你这样的伙伴。但是我也想听听你对我们和锦林堂之间的矛盾有什么看法？其实呢，你们现在的状况跟黎林军差不太多。接下来，如果你们能再站稳脚跟，再一口把锦林堂给吞掉，那你们在风鸣的地位就会更上一层。只不过，现在关键就在于，这里面同样充斥着无数的风险。2层楼现在就像是一个在风雨里布满窟窿的大船，你又凭什么觉得我会上你这艘破船呢？你想要什么好处？只要我有的，都可以。都可以，包括能让我进入宗门修炼吗？你想要成为修行者？
我想进入岷山剑宗。你可知道，在整个岷山剑宗，每年收徒不过数十名。在整个大杭，甚至更远一些的蜀国友好邻邦，像你这样适龄的年轻人，会有多少？我没有办法直接把你弄进岷山剑宗，但是我可以先把你弄进那些有资格参加岷山剑会的宗门。只要你通过会试，你还是可以成为岷山剑宗的弟子。可你为什么一定想要进入岷山剑宗？有人跟我说过，我活不过30岁。我是阳康难返之体，我的五脏之气活动过旺，是早衰之症。所以，岷山剑宗是有可以让你活得更久一些的修行功法。我想，你能帮我，我也能帮你。需要我怎么帮你？两层楼之所以现在这样被动，是因为我们原本的靠山独孤侯近日被暗杀了。我想锦麟堂正是看中了这一点，才敢对我们下手。独孤侯原来是你们的靠山。出去走走。去哪儿？既然合作，你不是应该把2层楼的具体情况告诉我吗？好。小姨，我跟朋友出去一趟。早些回来。我猜锦麟堂最近如此嚣张，可能因为我们失去了靠山。想要抢占独孤侯的生意，应该不仅仅是江湖门派斗争这么简单。也许，这背后还牵扯到庙堂里的人，又或者说是来自于风鸣以外的新势力。继续说下去。整个风鸣，不在乎王上的想法的人，只有立相，而他应该不会在乎2层楼这块小肉。如果他真要做的话，要不然，你们已经被满门抄斩，他就会去找一个懂规矩的人慢慢做。而至于风鸣其他的权贵，都要顾及王上和立相的想法。因此我推测，应该是来自于风鸣以外的新势力。不过我现在特别好奇的是，让你虚成这样子的那场斗争，到底发生了什么？我们杀了他们53个人，其中有6个是修行者。老大唐缺正好不在风鸣。那他们接下来有什么动作？唐缺说动了雷雨堂的张胖子，今晚要来和我们谈判。别说天时，地利和人和都让你们给占了，怎么看怎么都像是求你们高抬贵手，不要斩尽杀绝。唉，虽然现在的形势看起来对你们有利，但实则暗藏杀机。他们妥协所有的条件，就是为了让你安心赴宴。而且，唐缺背后的靠山，不可能就这么轻易认输，他一定会让锦麟堂去搏一搏。今夜的大宴，你一定要和我一起去。若是能安然活过今晚，我和2层楼将来一定不会忘记你。一会儿张胖子会带着人过来，旁边还有一个白面书生，就是他的义子钟修。
钟修应该是现在雷雨堂里最厉害的修行者，还有一个独眼龙，叫唐蒙尘。金灵堂现在能拿得出手的人里，修为最高的是唐缺，已至5境。那位就是你请来的高手啊？哎呀，久等了，久等了啊！王兄，他们今日可都是按照你的吩咐，没有带其他的人来这儿。今日你是主人，不如你先说2句。既然是谈判，我的要求很简单，就是你们锦林堂从此以后在风鸣消失，这事便了了。我就不明白你哪儿来的自信，就凭虚张声势，带一个市井少年，还有一个桥下算命的，已经足够。白羊洞。不自量力。吊船小计，今夜死的人已经够多了，你走吧。谢李先生。
你选的这个人不错，可以让他入门。就打完了。从今日开始，你已经是白羊洞的弟子了。王后，独孤侯死后，我大衡11侯席位空缺。按照大衡惯例，应从军中找出一人担此重任。呈上去的是臣认为军功足以封侯的人选，还请王后定夺。将军，我们要不要先入宫啊？不，我要先肃清风鸣的一些人和事。你非要这样做吗？我必须要尽快获得修行者的身份。那日王太虚和我说的话，你也听见了。你应该明白，能够这么轻易的进入白羊洞，是我等了这么多年都没有等到的机会，所以我一定不能错过。但你太着急了。我们原来的计划是在你身体修复之前，不进入任何的修炼。即便你有九死残护体，但你的阳亢难返肢体离开双修还是一件很危险的事情。你应该知道，你稍有疏忽，就会把命搭进去吧。你放心，我一定会比之前更加小心，绝不会轻易丢了性命。你一定要进入名山剑宗，就是为了得到续天神诀。是啊，续天神诀不仅可以让我活着，还可以让我更强大。接下来我应该做什么？对付方侯？先不着急，你的本命剑还没有修成，接下来你要做的就是乖乖的在床上等我，一起生修啊！你，楼主早，兄弟早。谢楼主信守承诺。江湖中人，一诺千金。我已经按照你的指示，将锦林堂那些人的尸体都扔进了河里。这样的动静够大吗？真的能将他们背后的人引出来吗？可是引出来之后呢？下一步该怎么办？哪里会行？这可气什么？小爷，我走了。无声回顾，迎
英雄剑入喉，傲视天下，横跨春秋，一杯英雄酒。一世轮回，不负不悔，旧人难再归。回首江湖，把你衰败，不奢求能重来。你的徒弟听你已经出手，从这一刻开始，我们就已经不再有退路可言。但你无需感激，我这么做绝不是为了你。你对我公孙家的所作所为，公孙家被灭门，我一刻都没有忘。你是谁？九死残宫从未外传。你是公孙小姐？你认识我？我是师父九死残神功的唯一传人。是他让你再次修行？师父交代，若有朝一日巴山剑场出事，务必将此剑交还公孙家人。世人的经过便是这样的。你是说锦林堂几乎全部被灭，就是因为酒铺里的一个小子和白杨洞的一名修行者？是。废物，留着也是废物。不管用什么办法，先给我查明那名少年的行踪。禀娘娘，白杨洞迟迟不肯交出灵脉，现如今又插手锦林堂的纷争，家里人想问问娘娘您的意思。任何一处修行地，都是我大恒的宝藏，但前提是要忠于我大恒，不成为王朝的绊脚石。这白杨洞是太过僭越了，该让他们付出点代价。如何处置白杨洞，还请娘娘明示。归入青藤剑院，从此风鸣，再无白杨洞。还有，告诫一下凉莲和景灵堂，在风鸣，可比不得和敌国打仗，需要更温和的手段。风鸣水深，不要以为自己可以轻易的碾死任何人。诺，娘娘。去。就送你到这儿吧。多谢，兄弟客气。哎，
今日怎么这么多人欢迎你啊？啊，大概不是特意欢迎我进白羊洞的。兄弟，我有一句话要送给你：忍一时之气，免百日之忧。再会。再会。哼，什么时候，我们白羊洞是外人想进便能进的了？大师兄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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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大家不要闹了，这是师父的决定。师父的决定，大师兄，这根本就不符合规矩啊！他没有参加入门试炼，便让他直接进门，这不仅是对我们的不公，也是对数百年来所有在这道山门前被淘汰人的不公。很多人都想入门，他想要入门，首先也要让我们觉得他能入门，要通过我们白羊洞的测试才行。今日这山门我是必须入的，规矩由你们来定。你果真想好了？既然来了，我便不曾畏惧。怪不得白羊洞会遭此变故，原来只会窝里斗。放屁！你谁啊？算什么东西？我不是什么东西。如果我没有看错，你应该是白羊洞年纪最小的弟子沈白。你的父亲是沈飞经，他原先是南宫破城做下的部将。你怎么知道？我是青藤剑院的弟子，南宫彩书。我的父亲就是南宫破城。怎么了？若知道是我，你便不敢说此前那番话了是吗？这就是你所谓的公平？若是在我们青藤剑院，我们院长同意让某个人进剑院学习，我们绝对不会堵着院门不让他进。不就是一个简单的入门测试吗？为什么要弄得这么复杂呢？不要以为入门测试像是小孩子过家家的游戏。每年来这里参加入门测试的弟子过千名，但是能通过测试的却寥寥无几。请。走吧，一会儿看个便知。是。第一关流石盘测试，你要从众多转动的珠子中找出5颗含有灵光的珠子，找对3颗，便可通过这一关。那5颗与其他的珠子的确差别极小，哪怕同时放在摊平的白绢上，也未必可以很快的分辨出来。在这种流动的情况下，让我再来一次的话，也未必有十足的把握。是啊，在以往的大试里，有一大半的入试者便是直接在这面石盘前就已经被淘汰了。今日是我正式出现在风鸣很多人视线中的第一步，这第一步，便决定了我以后的姿态。我已低调隐忍了太多年，只是那一面墙上的花朵开得越来越多。有些人在安逸地活着，而有些人却在阴暗的污水中不人不鬼地苟活。原来白羊洞的第一关，考究的是静心。成为修行者的第一道关隘，便是静心入定，心无杂念，才有可能感觉到身体内的武器。以往白羊洞最快的通过记录，
是半炷香的时间。这不可能，简直让人难以置信。二师兄，竟无一丝修士的气息。五对其四啊！下一关，其四。这是感知俑。感知是一种天赋，有些人即便能够做到静心内观，却感受不到体内武气和天地元气的存在。没有这样的天赋，便算不上真正的修行者。这冰俑手中的剑是空心的，只要你能感知到这冰俑里的元气流动，你便可将这里面的元气从这把剑里倒出来。只要我能将元气倒出来，便证明我合格了。正是如此。如果这一关合格了，我便可以正式的入山门修行了。嗯。